欢迎来听 OD 大叔。那今天我们讲的是第二段，怎么样去检查 XT-X200 超平衡式一级头，然后怎么样给它解体。好，那首先我们在要做维修保养之前的话，我们要给它拆开来。那我们可以看得到，拆开来的时候，基本上他们都有一个专业的一个工具，那防止任何的地方有刮痕。那我们都会给它排成一排，这样的话表示说，我们到时候给它装回去的时候，我们基本上都知道哪一个零件归哪边。那基本上如果你装了很多次，像我这样的话，你都已经背出来了。好，那我们就会把每个重要的部件，你可以很完善的给它装好。然后在拆这个过滤网的时候，我们要有个专门的，然后在过滤网我会看到这个白色的有没有任何的，我之前有跟你们讲的金色、黑色或者是绿色，那这边都会发生，那我们就可以知道里面大概会发生什么事情了。那我们在拆开来的时候，都是一个专有的工具来去给它拆开的，这样的话我们也比较方便。那最后的话就是这个网了，那这个我们基本上都是要换掉的新的，所以如果你看到这个东西在维修的时候，如果对方没有寄回去给你的话，那基本上它根本没有维修包，它基本上只是给你拆开来，好一点的话再给你清洗一遍，再直接把这个原材料再装回去，这个没有用，各位一定要有新的片，这样的话你才是有个新的产品。好，那这个东西我们全部都看了以后，基本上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才会开始去蒸，就好像我们的去眼镜行去蒸我们的镜片一样。那在蒸之前，我会看这个里面，这里面如果有绿色的话，就代表说这个使用者他很不爱惜他的产品。那他每次在潜完水以后浸泡的时候，他都忘了把这个防尘盖给它盖起来，也导致水进去。因为为什么呢？你可以很明显看到这里面是绿色的。好，各位，如果以下有什么问题，请在下面留言。